有没有朋友一受凉就咳嗽，喝的都是白痰？大家好，我是薛博宇医生，从医已经40多年了。现在我每天来跟大家聊聊吃啥能养生。这可能是中医说的风寒咳嗽的这个问题在提醒你了，别担心，分享一个便宜又简单的小方子，用2片生姜加1段葱白一起和大米煮成粥，趁热喝下，发散风寒就有帮助啊。如果觉得对你有帮助，请收藏起来，关注我，帮你解锁更多的食疗小妙方。